我自小丑陋，面目可憎。他是这几千年来第一个见到我真身的，竟毫不嫌弃。仙女，把手给我。你若是能够得到世间最绚丽的东西，唯独这块逆鳞之斧，是我一生的伤，一世的痛。如果说时间注定是用来浪费的，那么我只愿与他蹉跎此生。精诚所至，金石为开。就让我紧跟着你一起辗转，为了一生，纵使没有天不佑人，不知究竟是我自作多情，还是命生太过无情。我不会再让你痛苦，我们一起过着宁静康美的生活，可好？你吓了我。是孩子，还不笑，对女神不敬。